火山皮卡丘。都是甩头发，我都甩耳朵。别人听歌很嗨，都是摇头，我都摇耳朵。厉害厉害厉害！小柠檬又进来，小柠檬受不了了，电流太大了。身心愉悦吗？看直播身心愉悦吗？开心吗？ Happy happy。我们半夜就很晚回来。Hello, hello, hello。是冰冻的时分，一块零食的夜晚，我是就像流星刹那划过心房，灰暗的深夜，是寂寞的世界，感觉。是流浪这座野地城市，彷徨着彷徨，迷惘着迷惘，选择在月光下被遗忘。你忘了把所有的厮守承诺，谁都是爱的，没有一点的把握。
也偏去想哪里是天地的梦想，还是孤单的路上自由的孤单。你忘了把所有的甜美的梦，梦醒后躲着再见温暖的曙光，像夜归的灵魂已迷失了方向，也不去关情路上永恒还短暂。红不行，我要喝水。欢迎萌萌，欢迎萌哥。叫柠檬开心吗？刚工作了一下，刚回来。欢迎江燕安独身先宣言，谢谢萌哥，萌萌。梦醒后，躲着再见温暖的曙光。像夜归的灵魂已迷失了方向，也不去感情路上永恒太短暂。谢谢小柠檬和小熊，谢谢。我怀疑你那个全世界，我怀疑你去跑骚去了，然后刚工作了一下，刚回来。妈妈说不要相信男人的话，喝热水很注重养生。是啊是啊，我要活长一点。你们有没有听过一个笑话？就是女朋友养了动物。